眼前这个跳起来打人膝盖的小家伙叫做黑腹仓鼠。在许多仓鼠都凭颜值变成宠物的时候，它还在正儿八经的过野外生活。它也经常被人拍到为了过冬做准备，鼓着腮帮子往家里打包吃的。作为最大的仓鼠，它可以长到1斤。别看这个家伙长得挺可爱，其实脾气一点都不好，性格彪悍，极具攻击性，无法被驯服，号称仓鼠界的平头哥。大多数啮齿类动物见人就跑，这货不仅不跑，甚至还想回头和你过上几招。再加上近视眼和色盲，是谁他都敢干。他会跳起来咬任何试图靠近他的生物，管你是猫还是狗，甚至还会向你吐口水。而且这货的门牙非常大，只需轻轻一口就能让你怀疑人生，一旦咬住你轻易就不松口。由于栖息地和环境的破坏，导致近年来黑腹仓鼠的数量急剧下降，距离野外灭绝仅一步之遥。目前它已经成为世界上最稀有的仓鼠，极度濒危。